传说中，他们曾经守护着这片名为猫土的大陆，保护猫民，驱散混沌。如今，邪恶的混沌却再次卷土重来。当危机降临，黑暗席卷光明，传说再现，他们正是京剧猫。十二宗派，八方四手，各显本领，尽显神通。谁呆了？我也要成为京剧猫。没有血统也想成为京剧猫？几只小猫携手共进，一同踏入神秘的原初罗楼，通过试炼掌握万物本源之力，降服秘境中的古老神兽，净化混沌，护守苍生，甚至还要对抗那些被混沌所魔化的邪恶京剧猫。强敌接踵而至，一切混乱的源头即将苏醒，现在是时候深入危机四伏的猫土了，探寻京剧猫十二宗的奥秘，扫清无尽的混沌，一段段精彩搞笑的故事，一场场惊心动魄的冒险，有欢笑也有悲伤，有争执更显友情，冒险即将上演。星罗般的京剧猫们能否化险为夷？在猫土这个神奇的大戏台上，我们不见不散。